你是道长，难道你来是武当？不好意思，哥们儿，从小练太极，给你一个耳光。我嘴唇后怎么了？我嘴唇后怎么了？我咬牙一脸，喷你一脸血，告诉你就是个逼崽子，不要脸。听下这个感觉，四眼田鸡哥们儿也戴眼镜，告诉你这是我的原理，你没那个样。你带着个妞挨着是真的吗？不好意思哥们儿，告诉你你就是个骗子，扇了你的嘴巴，撅了你的鸡巴，撅着你的屁眼子等别人操吧。你是个零，我不是个一，告诉你孙子你别跟我扯淡逼。你来自天津，我来自北京，不好意思哥们儿，生在首都，让你知道这个节奏，你不再模糊，我就是这么清楚，你义无反顾，让你知道我对你的说唱不屑一顾，让你明白还是不明白，随你的说唱。